行政院人权转行政技术举办自控技术转行政技术会影展，进前来到中华，报上将独裁总统费迪南马可斯的夫人伊美黛纪录片，解剖菲律宾的家族政治现象，用菲律宾集团统治的经验来和民众讨论，这戒严是好也是歹，希望透过别个国家来做例，探讨台湾转型政治会当安怎做。 为着让民众有多元讨论转型正义的机会，行政院人权转型正义处委托民间团体办理2024转型正义巡回影展，中华站的巡回报上前独裁总统费迪南马可斯的夫人以美代的纪录片，用菲律宾集权统治的经验来和民众讨论戒严带来影响。因为因菲律宾嘛有戒严的经验，戒严的时阵呢有杀足侪人的嘛。 有无正义的代志发生着，所以我感觉伊甲台湾有淡薄仔相像安尼。其实这部分应该要及时一点，然后才能对于就是当时受到迫害的可能家属或是当事者，才能做及时的一些弥补。 主办单位表示，因本着历史、法律、人权这个方面来甲民众讨论，希望让大众会当更加明白这个议题。虽望袂少人会讲转型正义、建讲讲过去，不过主办单位强调，若要推动转型正义，了解真相，就是头一件爱做的代志。每一场活动的主题拢会使更较具体来甲阮的观众讲。 这场阮是讲人权，后一场阮是讲历史，就会使有一个系列的感觉。遗忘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，特别是遗忘就是重要的历史。这几年会让我们越来越意识到说，就是即使在享受太平安乐的人们，也有就是需要维护他的一个责任。 2024转型正义巡回影展随后会去花莲、台南、台中等所在举办电影报上讨论会，邀请转型正义相关领域的专家学者参民众对话，做伙为电影来讨论政治暴力的伤害、维权上顶如何处理这议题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